居住空间系列讲座是以健康居住空间的设计来做一个主轴规划三场讲座。那今天呢，我们会先以一个概括性来谈如何打造一个舒适自然的乐活空间。那在下一场讲座呢，我们就会针对一般普罗大众比较常见的15到35平的住宅关键装修工法来做一个分享。最后呢，我们一堂讲座呢，则要告诉大家说，装修前你必须知道的5件事情。那今天我们非常荣幸的呢，能够邀请到呢李静岭设计师来为我们主讲今天的议题啊，打造生态乐园般的居住空间。那现在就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李静岭李设计师。各位远道而来的朋友们，大家好。好。那我是李静岭，对。那我现在我们公司在桃园。那我们公司的名字现在不是叫李静岭，是叫无人建筑空间整合。那我是这间公司的负责人。那我们公司位于青埔的桃园站，那我们自己楼上有一个美术馆，那等一下我们可以分享一下。那今天呢，这个主题是打造生态乐园般的居住空间。那我给它下了一个副标题哈，就是绿色建筑。那今天我要讲是讲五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环境。第二个部分是景观，第三个部分是材质，第四个部分是设计手法，那第五个部分比较特别，叫做人文。那等一下我们来就是分享一下。那我想我还是要介绍一下我们的团队。那因为我觉得我们公司是一个团队，不是一个我个人的。那这是我们公司，我们拍了一张照片。那我们的年纪呢，平均大概是30岁，我算是比较大，我今年大概是四十多岁了。那我想说，在进入这个标题之前呢，我想介绍一下，分享一下的是什么叫做乐活。那可能会跟我讲的，等一下讲的主题可能会比较相近，我就念一下好了哈。那一群人在做消费决策时，会考虑自己和家人以及环境责任，是一种爱自己、爱健康、爱地球的生活方式，支持环保，保持心情愉悦，追求健康活力。毒性吃得多，不如吃得好；用得多，不如用得好；买得多，不如买得好。那最近吹起的环保生活、有机生活这一波的热活风潮，也许更加切动人心。那它是不以威胁恐吓的口吻诉说，却是用发自内心的觉醒为号召，让我们对生活与生命怀抱更多的乐观与希望。那这也是我这么多年来我做设计的一个背后的推力。所以我希望我做的这些事情不是为了做而做，我希望有一个理念支持我，让我可以进步，让我可以做得更好。那我想这个乐活就是我一直我曾经就把它贴在那个洗手间的那个上面，我想每次经过都看一下。好，那第一个部分呢，就是环境。我想我讲的这个主题可能会稍微大一点点，让大家有一个大概的那个认知。那环境呢很重要，环境就是讲，基本讲就是阳光、空气、水好了，我们讲这个生态的那个居住环境。
这几张照片是我去旅行的时候拍的。第一张是在京都的北边，在山上，那这个是在京都的市区，那这个也是在京都的山上，那这个是在南方。那为什么我挑了这四张照片？这四张照片都让我们觉得很轻松，因为你会觉得它是跟大自然合为一，是跟环境共生的。那我想我就把这四张照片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边呢，我要讲一下这个，这是我现在住的环境。我现在住在新竹县的新埔，基本上这边是一个客家聚落。那这边叫做太平窝村。那这边是一个没有我们这个社区是没有光害，而且是算是一个生态建筑。那这是我们的基地范围啦。这边你们大家看到有一个灶，那这是我们的环境。那这是我们的应该是我们的农事区，就是种一些自然农法的蔬菜。那我们请一个陈慧文老师帮我们社区教我们社区的居住的人去使用它，如何使用它。那这边有一个，我们社区里面有一个小溪沟，这边是我们的一个社区的小溪沟，这是用生态工法去做的，用大颗的石头去砌起来的，主要是让昆虫、让一些两栖类鱼类可以生长。那为什么要拿这个照片跟大家讲？这对我而言就是一个我梦寐以求的一个居住环境。那我现在是住在里面，那我也觉得很开心啊。好，下一张应该有小朋友的可能会更开心。这是我们社区的一个树屋，它是坐在原生的这个树上面。那基本上它要的是一个环境，这是一个环境，环境就是一种我觉得就是一种生活方式，让你觉得很舒服、很贴切，而且很方便。那我目前有两个小孩子，他们为什么呢？跑来这边玩。这几张照片是我家，这是我们家的门口，然后这是我们家的这个露台。我们的露台外面有一个，就是外面全部是稻田，然后有一条溪叫太平溪，它是环过来的。那还是要讲的是环境啊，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是给你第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感觉。好，接下来我介绍我曾经做过的案子。当然这些案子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热火生活用那样的宗旨去做的。这个案子是在台湾的南部，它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基地，大约有2000坪。那如何在一个2000坪，这个当然这个基地是一个很非常平缓，就是在一个平原上，就是到最完全平的。那如何去塑造环境？那当然我们用了很多方法，那这个方法我先不讲，我们等一下会讲如何去做。现在讲的是环境，这是一个环境。有房子，当然这些树都新种的，那陆陆续续还会种，有地，有大树。那房子它是跟着这个环境长在一起，而不是环境里面跑出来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哈。那我们用围墙中的围墙，因为基地比较大，就用了很多围墙，把我们要的环境去
萎缩出来。这个是一样是这个案子的内部。那我们拍这张照片的时候啊，是凌晨四点，因为我想拍夜景，夜景就是如果在座有会做摄影的话，夜景最好的时候就是曙光乍现的时候，就是那个早上一大早，然后拍。我们想把那个环境、那个天空跟这个建筑物去融入在一起。那这是一个内图，基本上这个它是自己在塑造一个内庭的环境，一个内跟外的一个关系。那当然元素缺乏不了绿色，因为绿色会让你觉得很舒服，因为它就长在房子的周遭或者在里面。这个是早上的时候那个环境，这个是在它的一个十字架构的切开来，有一个内庭，然后那个其他地方是户外，这里也是一个内庭。那这个大家可以看这个环境，就是平原，旁边就是稻田。那其实这个地方啊，当初我建议我的业主啊，是说希望在这个附属的建筑物上面，我们做了一个漏梁，那我希望在上面去做覆土，那你可以做植栽，让这个屋顶平台呢比较不会是这么单调，甚至它可以做隔热，也可以让绿色从屋顶去，从其他楼层去看它，可以让它绿化的比较好。那这个是一个，就是这个附属建筑物的里面，那当然它是自然光。那这个材质是比较特别，它是一个玻璃砖预处的。那不管这个工法环怎样，是你想进来这个空间，你会有一个自己塑造的环境，就是一个进来会先洗手间。然后旁边有一个收纳的空间，这样。那一样，这是同样的一个案子啊。这是在它的内部啊，当然就是内跟外的环境，它可以互相的光外，然后呢，他们两之间的关系会比较和谐。不是我们把墙都做满了，让环境跟你没有关系，它可以在里面，比如说下雨天的时候啊，它可以在里面会感到比较舒服。那白天相同也是一样，所以我们做了很多隔栅，因为这个地方非常热，那做了一个比较挑空的空间。那挑空的话，上面就不会这个空间就不会这么热。那在这个上方呢，有做一个电动的空气窗，它是在最高点，那这样会形成一个热岛效应，就是热空气上升，那下方就是有很多的开窗，好，可以让空气可以自由流通。这个呢是一个空间，好，一个建筑，好了，在巴德市，那一个内部空间跟外在的环境，这外面是有一个长条形的一个水池，对，那在内部我们塑造了一个，在两栋建筑物里面，我们塑造了一个森林，大约有200多坪。然后就种一些台湾原生种的树，那这些树都是比较大的，那没有做任何的切枝，那这个是运送过程就稍微要注意一下。那不管怎么样，我想把两栋建筑物之间有一个
生态放进去，然后透过水去倒映，这个就更明显，更明显，就是很大的一个三角形的一个森林，那树都很大。那这一棵台湾原生种的青枫，不是枫香，是青枫。青枫它比较细枝一点，然后它有一个树形，很大的树形。这个大概树高有将近7-8公尺吧，对，有环境这样。那这是一个内部空间啦，这样讲。那跟外面，当然这边是有外面是有一个通道，那这个通道是玻璃栏杆。那主要是我们想把外面这个农田、稻田引进来这个内部空间，然后让这个内部空间会比较自在。那当然上面还是有一个雨披啊。那里面会非常的安静，就是在这个空间的后面。这个呢是我们现在的办公处所，但楼上就是一间美术馆。那这是我们自己塑造的一个环境。我们把人行道推缩成一个绿带。入口意向，那当然这个对面这个房子的正对面是一个公园，那我们希望把公园透过大量的开口可以把大量的这个绿色引进来。那这些照片讲的还是在环境，还是跟环境有关，好，想要塑造一个环境。这有一个阶梯是走下来，就是我们故意塑造了一个内在的环境走下来，下面有一个仿生态的一个溪流的一个潜池，比较自然的一个溪流潜池。那在走这个户外空间，好像叫户外空间的时候，你会慢慢的放松，就像一个回家的感觉一样，就在这个的下面。那旁边一样有种大树。那这个是退缩的人行道，一边是2米，一边是4米。那这个是一个弧状的，就我想说，可以让这个退缩是很好的一件事情。那只是你如何塑造这个人行道是非常有趣的，或者是当你在走这个人行道的时候，你可以得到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就把大量的纸坯，还有透水性的。湖面都坐在这个人行道上面。那这边大家看，这边有一个小小的，可能看不是很清楚。这边有一个可以坐的位置，就是我们想说，也许行人走一走，他累了，或者他想突然想到什么事情，或者他想打一通电话。刚刚我们曾经在上面放了一壶茶水，它应该没有人敢喝了，就一个奉茶的一个区域这样。就像是一个跟，其实这么做只是想让你的建筑物，让你的附属空间可以更亲近一点，而不是那么有距离。通常我们都被这个社会，现在这个比较工商的社会，比较冷漠的社会，就是会有一个区隔。好，那这是一个算是一个空中花园，就是大露，一个空中的露台，那跟室内。做结合，有时候都市里面可能比较没有条件是有像庭院这样的环境，那你可以自己塑造。刚刚讲的是那个环境，第二个部分我们讲的是景观。我想这么多年我总觉得现在的人越来越喜欢绿色，这样讲好了。那我想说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说走到哪里好像觉得他对这个绿色这个
植物啊都很有兴趣，我想这个跟我们这个忙碌的社会有关，因为当你看到绿色的时候你就会很放松。那我是非常非常推崇把景观做好，因为景观其实跟你要去做，你要住一个生态居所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的。好，那我想说景观呢，可以从两个部分讲哈，一个是有庭院的，另外一个部分呢是没有庭院，你可以怎么做的？那不管怎么样呢，它应该都要共生，就是生态共生。那如果你没办法做到这一点的时候，其实你会很难去，虽然你做了，可是你会很难去维护或长久。那当然希望景观是长久的。我们都知道那个建造这个字眼，在西方来讲，他们会觉得建造不是那个建造过程，包含了你后面你可能要维护它也算是建造，你可能要经营它也算建造，不是一个房子盖好了就没了。所以景观也是一样，如果你的生态共生没有做好的时候，其实这个就会变成一个负担了，那可能也没办法长久。这个是我们公司比较久以前的一个案子，它在我记得是在中央大学附近，桃园的中央大学附近，中立。一个是白，我们拍了一个白天跟一个晚上。那当然它是一个独栋的 house， 是四周都没有邻房，只有围墙，一矮的围墙。那它是一个老的房子，去做翻修翻新。那我们试图想把这个内在的环境整个可以跟外面的融为一体，所以这边是一个厨房，就餐厅。那大家都知道中国的这个食文化是围绕着就是我们比较重要的，所以我们把最好最好的位置给了餐厅。那这是有采光的，然后外面是有环绕的一个小步道，一个水井，那把这个景观呢融进去。那我觉得这个感觉应该就是说，你会觉得好像你在内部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个景观是跟你的房子是结合在一起，当然，这个水池呢，我们尽量是用一个生态工法，然后它是尽量用原生种的植物。其实生态工法有一个最基本，就是你要用原生的植物，其实就 OK 了。这个大概就是对一半。那如果用外来植物，你可能会比较麻烦。那这个是内，从内部去看它跟外面的环境，还有一个厨房啊，一个餐厅，然后这边就是比较低矮的角度去看内跟外。其实尽量把，如果有庭院呢，我会建议说应该尽量把这个空间模糊，就是你觉得这样也可以那样也可以，它既是室内也是室外。当时呢，在这个社区里面做了一个创举，这样讲好了，就是没有围墙。大部分他们所有的邻房都是有围墙，那我就建议我的业主说，不要做围墙好了，因为你的社区很安全，本身就已经有围墙，那不需要再把墙把它包起来。那为什么不能把这个空地绿地呢？就是留给别人也留给自己，这样你的空间会更大。所以我们中间放了一个，像刚刚我介绍的那个，就是可以坐在这边的。如果你累的话，你可以坐在这里。其实是一个对环境友好，当然它是跟景观共生在一起的。啊，这个是一个后面晚上的时候，这个建筑的后方拍，就是俯瞰下去的，啊，有一个围墙，这样围起来。那像这样的条件当然不多啦，就是有时候我们就是要把这个优点
放大，对，就是尽量如果这样的房子的时候，可以把这个优点放大，像没有围墙这件事情，它就可以让你的房子变得更大了。好，这个是一个没有，应该是说没有院子的。那我们在内部做了一个像城或者是一个，就大家讲的一个中庭啊，天井也好啊，就可能我们古时候把它叫做城，就是城，就是说它是一个可以共同使用，它是一个小的一个天地，它可能跟外面是有连结的。那这个空间很特别，就是当你站在外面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你的室内空间有不同的，被分成不同的景观，被分成不同的视觉的经验，这样你会觉得这个房子很有趣，因为有好几个方向，你会觉得哎好棒哦，就是会觉得说不会这么单调。当然它的景观是非常简单的，只是做了一个浅池。好，那这个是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它，穿透的。一个传统，然后上面有自然的采光。后来我有拜访这个业主，他们都会觉得说，每天回家的第一件事情，通常不是在这个客厅，他们会来到这个中岛。那我是问他说，为什么？他说，因为这里就是生活的重心嘛，那家人进来就很习惯的会坐在这里。那刚好我们这边有一个厅，那可以跟他呼应，那这里就成为他们家人最喜欢停留的地方。这里不只可以吃饭啊，他也是甚至可以工作，甚至我觉得这个场所可以产生一个回忆，让家人呢有一个凝聚的一个点，那跟着这个景观，那我就觉得非常的好。这个是露台。那当然这个露台防水一定要做好，不然就很麻烦了。那当然像做了这些东西，多多少少都会改善室内的曝晒的那个温度，会造成里面的一个热的那个感觉。那我们在上面我们会做了一个小浅池，然后有一些铺面，然后有一些架高的平台植物，断断续续断断层层的在这个露台去呈现。这个也是那个角度去看它的。那这个露台会跟这个室内的，这个是一个主卧室了哈，它可以跟它做连接，因为这边还有一个小平台。那当它在这里面休息的时候，就会觉得，看这个景就很舒服了。那这个是在一个都市里面的一个，像是岩洞的透天房子，所以旁边都是房子，四周也都是房子，然后环境比较乱，那我们就塑造了一个内庭。那当然这个内庭可以很主观。那最早的时候，我们是想说要这边要做一个莲花池啊，可是后来业主的妈妈不同意，那我们就说好吧，那就改成干净好了，干的造景。那这个隔屏在上面都还是一样，你可以挂植物，让这个环境看起来是有绿意的。就是你可以去塑造一个内庭，跟你的建筑物内部的建筑物是有呼应的。因为这个露台跟这个露台，应该这样讲，就这个露台是多出来的，因为这是它另外一边的空间。那整个把它整合起来，我们这边开了一个90度的一个窗景。这是
觉得把一个有那个空气、有那种阳光的感觉啊，打在一个木地板上面。当然，这个木地板千万不能反光，不能太亮了，所以它是比较自然的，很自然的，这样你光线会比较舒服。那这个空间呢，我们都知道现在大家都开车是很平常的嘛，那车库怎么去塑造它呢，让它有一个附加的价值。这个就是我们是这样想的啦，是说也许车库呢，当你车开走的时候，它也是一个院子。侧边会预留一个紫菜槽，大约30公分就可以了，不用太多。那当然种了这个一排的蓝天竹，那上面是采光罩，所以光线很好。那我们还故意在这旁边留了一个侧边的一个雨水可以流下来的自然流下来的一个通道。那让这个植物呢，它还是可以接受到雨水，那长得很好。那大家看到车开走的时候，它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庭院。那对外看也不错，对内看也不错。那这个呢，是一个，我记得这个是在台北市的新生南路。那基本上他们没有阳台，那我就建议我的业主说，那我们何不浪费一点空间，可是你可以得到更多，就我们就在内部做了一个退缩的阳台，好了，这样讲，一个退在里面的一个阳台。那这个景可以从客厅看它，也可以从后面那个空间，然后下一张投影片可以看到，那让这个景可以融入到你的居住空间里面。那这边下面是一个浅池，那当然有做循环啦、比较酷的是，这边可能没有拍出来，就是这边水是从这里吸上去，然后从这里流下来，那刚好流在一个溪石上面、石头上面。那大家看这张照片。那时候我很刻意的请我们公司的同事躲在后面，在后面是另外一个空间，有一个影子，那他在看书，因为这边光线很好。其实我记得这个新生南路这一排都是绿带，就刚好可以看到那个树冠，所以很舒服。就是你看那个外面的树绿意啊，你可以坐在这边或站在那边看书这样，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而且你可以好像有一个小的独立的静心区，可以稍微躲在那边，自己可以感觉一下。这个呢，就是刚刚这道墙的后面。又把它塑造一个景，那这个景就很特别了，就有一个墙的前后就有两个不同、截然不同的感觉。那这个是一个淋浴间，我大概琢磨一下哈，这是一个淋浴间。对我而言啊，我觉得居家空间里面，我觉得餐厅、厨房是我觉得最重要的。那第二个就是浴室。浴室会解决我们很多生理上的，就是希望能够可以一个在这边可以解放嘛，啊，淋浴你可以把你的一身的疲惫可以洗掉，就在这里，那你可以放松。那当然，这个进去的空间的感觉很重要啦，就是你可以放松，是因为这个空间给你的感觉。那我们就想说有一个延伸感，这边有个固定玻璃，然后接到墙壁，然后可以看这个景。水就是从这边这样流下来，那这样的话，其实你只要把这边的窗帘关起来，
把浴室的窗帘拉下来，你就可以感觉好像在户外，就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就是如果你在一个没有条件做的话，你可以自己想办法去创造。下一个哈，这个案子是在新竹市，那它也是一个透天的房子，当然但是它是双拼的吧，就是旁边是有跟房子连接在一起，但是它还是有院子。那这个院子呢，我们就想说，大家对电影这个应该大家了解吧？哈，就是电影其实导演他用他的手法去刻意的去把他想表现的东西表现出来。那我觉得有时候设计人或者是从事这个工作的人，自己就像要像导演一样，要很强烈的告诉，哎，我要给你回家的感觉是什么。那我在这边我就想说，想到我小时候，因为我是住眷村，那眷村旁边就是有很多大自然的环境。那我想说回家的时候不急着回家，我想走过来可以坐在这里。那这边有一点点小落差，那你可以选择坐在这里先稍微看一下，看就是想一想东西，稍微沉淀一下，然后你再进去。当然你也可以不坐在这里，你可以绕过来，你可以绕过来走另外一个路口。其实这个案子有三个路口，其实这个路口都是对的，也都 OK 的，那只是有一个大门有侧门之分而已。可是你又多了，你用景观多了很多回家的感觉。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把景观这个很重要的价值给彰显出来。虽然是短短的一小段路，可是回家的时候感觉是蛮好的。像我自己现在，因为我们那个社区是没有光害的，我们的灯都是非常低、非常暗，但你还是可以看得到啦。那我每次我在回去的时候，我就会刻意看一下天空，因为你就会看得到月亮，看得到星星，然后有时候月光像夏夜的时候够亮，是那个树影啊，就会映在这个地上。可是当你有光线的时候，你就没办法感觉下，那是一种回家的感觉。对我而言，我就觉得很非常的放松，而且可以很享受。那这个就进入到设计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心理状态。那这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就应该说它是一个比较基本的一个方法。因为用外在的空间去表现，可能一下就腻，你可能会换，你可能会调整，可是心理状态是可以延续的。所以我觉得这就很棒，往回家的感觉这样。那这个是另外一个案子，它是后院有一个很大的露台，那我们在这个露台上就是把餐厅放在这里。那这个露台就是用最简单的手法，应该就是说把复杂的东西秩序化，把能够两条线就把它变成一条线。所以你看到所有的东西都是非常简单。那为什么要这样子？为什么要这样设计？不是刻意的，是因为外面的环境很棒。那我觉得要把主从关系分清楚，你应该把外面的景，因为自然的景是多元化，而且它是没有一个规矩的。如果你把庭园看成一个规矩，它可能就会很框住了。其实庭园是一个非常开放，而且很多想象力，所以庭园它是一个比较活的，它是一个比较活的东西啊，因为它是活的嘛，旁边有一个水池，就好像你的房子被雕塑的东西挖了一个洞，然后是非常简单，有一个生态潜池在这边。那当然它都有做循环。然后顺便提一下好了啦，就是其实生态这个潜池呢，一般来讲我会建议用三种生态。那这三种生态就会让你的水池保持一个平衡。哪三种生态？
我们就从水面开始讲好了，水平面，一个是停水植物，就是会停上来的，另外一个呢是水面植物，植物它有分很多，另外一种是水面下的植物，那你要把这三种植物都要有，那它会形成光合作用，那它也会把不要这么多的太阳那个紫外线射到水里面，让你藻类产生。所以当这三种植物它达到一个平衡的时候，其实基本上这个水不用它需要去做整理，你只要加水就好了。那它里面还是要有一些鱼类啊。好，那建议当然我的经验建议最好就是用台湾原生种的带斑斗鱼，因为它可以忍受高温，夏天的时候不会热到挂，然后冬还没有来的时候也不会冷，不会冷到。那一般的可能外来种或者是其他的鱼可能就没有那么 OK 了，因为这个鱼比较小，那它本来就是在农业社会的时候本来就是拿来吃蚊子的，它是一个非常好吃蚊吃虫昆虫类的一个鱼类。那这是浴室，那通常呢浴室我们都想说进去就赶快出来好了，那当然我想表达的是说，其实在浴室你可以再放松一点点，然后你可以停留久一点点，那也许浴室可以不要这么像浴室，这是我们做的几个可能性的哈，就是它比较有空间感，然后比较穿透性，然后尽量把外如果有外在，我们就把外面的环境给引进来。像这个旁边也是有一个阳台，一个大概两米深的阳台，那我们就种了植物。那这边有一个卷帘可以放下来。这个案子让我印象还蛮深刻的，因为它的景啊，真的是非常非常漂亮，在那个阳明山那个有一个山凹，所以可以看到很远，看到整个大屯山脉，你可以看到一个近山，所以这个景太漂亮了。那我们就把这个景做一个，不是这个案子，不是这边这个，是做一个长廊，让这个景全部都为了这个房子而存在。因为当初建商去把因为当然是因为商业需求了哈，就是隔了很多，然后把这个景都被分割了，可是它没办法被串联。那这个景当然大景是无价的，所以我就建议把这个景全部串联，然后把空间都退到一二线，等于说你在室内做了一个廊长廊，景观的长廊。那在端景这个地方就做了一个小水井，那这小水井里其实是概念很简单，就是一个把一个鱼缸小鱼缸原来是这样看的，那就把它变成这样看而已，就这样子而已。然后它有一个它一样的过滤系统，什么都有，简简单单的。那可是就会让我们想到比较有童趣。那当然我觉得童趣是很重要的，因为好像大人的社会都会把这个大人的感觉呢都带进来的，这个就会框住我们啊。那我觉得很有意思，虽然比较麻烦了，可是我觉得很有意思，就做吧。然后这个也是一样，这是一个没有室内景，可是它的外面的景观也很棒，因为它可以看到我记得是看到那个淡水的那个出海口。那我们一样做了一个长廊，然后有一个坐台，那有一个小水井这样。那这个当然这个白色就是用特殊的材质啊，用那个人造石去框它，那这样的话就会比较不会有水汽啊把那个粉刷的墙壁弄坏这样。那我每次觉得家里面有这种景，我都会觉得哇好很有意思啊，就是你会觉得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你就可以坐到这里看着它，或者是你觉得一个人想要沉淀，你可以坐在旁边，那这些景观都可以带给你抚慰你啊，我觉得这是很棒的。
讲一下材质哈。材质呢，材质这个东西呢，在生态居所，跟我们讲这个环保建材里面是非常非常重要。当然这些东西是看不到，跟我们刚刚讲的那个主题都不一样，它都是看不见的东西。那第一个，我把它分析了一下哈，第一个是本质。第一个是本质，什么是本质呢？本质就是原来的东西就好了。我觉得原来的东西是最好的。什么叫原来的东西？就是不加工，像大家现在会吃这个有机的或自然农法的东西，他们也是不加任何添加物，这就是本质。那这个本质也会带给你将来运转成本，就是维护，它会非常省事。因为你不需要一直把它加上去，比如说你用油漆，一直做油漆，你要做一个什么东西，你就需要一直加上去，它本质就以此做到做好了。那第二个是色泽，通常加工过的东西都是反色的，就是这个材质它的光它的光泽是反色的，那反色其实带给我们的视觉的。就会让我们视觉比较疲劳，那不建议。应该色泽就是原来的那种感觉就好，甚至它是吸收光源。其实我们在白天自然光下，如果你是一个采光很好的居住环境，这些材质其实吸收光源会让你的环境变得更好，而且你的眼睛不会疲劳，你的身心会比较安顿。不然一般我们去有一些比较商业空间啊，它大部分就会比较亮，那这个亮会带给你眼睛不是很舒服。那再来是周期，周期是什么？周期讲的就比较有趣，它可能是一个时间，就是这个材质，它可以经过时间、经过岁月，可以带来什么？它可能也许变了一个，它就是慢慢的会有一些转变，那个转变就会让你觉得很有趣。那就是应该是说它是可以长久使用。而且经过时间是有岁月的痕迹，但是地域性。地域性是什么？地域性就是附近的材料，尽量用本土的，或者是回收的。其实这些东西都可以巧施，你就可以做得更好，那让成本也可以降低。好，地域性。这个房子，我们看外墙啊。那这个外墙是台湾非常传统的，叫闽石子嘛，大家都知道。那可以闽也可以洗，如果是用擦的，我们就叫闽石子；用洗的就叫做洗石子；用磨的就叫磨石子。反正应用都很好运用，你可以用在很多地方。那当然，这个地方这个案子，我们大量的使用这个材质。那这个材质它有一个特色，就是它像是一个块状，可以分割不要这么细，可以比较像是一个块状，然后比较干，比较耐脏，比较长久，而且它因为比较有机，它不是比较化合的东西，所以在这个自然的光线下，自然的这个比如说天气热都会比较平均，不会觉得这么跳这么多。所以其实这个房子就这就是一个地域性的，非常使用地域性的一个材质。这个是刚刚那个特写，那在西向那个地方我们开了一个条窗，因为它这边旁边是一个马路，那是一个旁边有种很多人行道的树，啊，西施子。那这个材质呢，它现在都很夯嘛，大家都不会陌生。这个就是混凝土。那我稍微琢磨一下混凝土好了。其实这个混凝土就是一个现代建材里面比较被大量可以运用的，而且是非常方便，因为它就是一个形塑嘛，你可以塑造成任何形状。那我个人认为，我觉得混凝土呢，它应该是让它感觉是粗糙的、冰冷的，是
你如果透过一些技术啊，你可以让混凝土变成温润，而且如婴儿般的肌肤。我不晓得大家可不可以这样感受啦，是真的。因为我之前做过几个工程，我们当然这个是我们花了很大的心力去做了哈。拆模的时候那天是晚上，而且有月亮，那个月亮就是倒映在那个潜水膜上面，非常的光滑，就像一面镜子。然后你去摸它的时候呢，它真的就是非常光滑，甚至比你的皮肤还光滑。那这个工法当然你必须要做到位了，所以混凝土本身就是，撇开这个讲，混凝土本身的本质，它如果你做得到做得好的话，好，就是一次做到位，你可以把防水，把外观的装修材料，甚至它的造型、机能全部一次做到好。那这是现代建材，这个建材它的优点，当然它也有缺点，我们先不讲，就是这个材料所表现出来的一种感觉。那你当然可以用其他的装修材，天花板的地毯啊，你可以去跟它相对应，让这个材料综合一点。那我个人是很推崇清水混凝土，因为本质就是用哲学的看法，它就是最原来的材料了，就不需要再做任何。那有一个很大的，对我而言，我有一个很大的优点了哈，就是。你也不用再去粉刷它，你也不用担心潮湿造成了这个墙壁，造成这个墙壁呢，就是有脏啊，然后一段时间就要去做一次，然后发霉啊，这个都没有这个问题。那这张是我们公司的中庭，一个中庭的一个空间。那这个呢是一个入口啊。这个门是木头拼上去的，一片一片台湾的榉木。那像这个艺术材就是玻璃钢这个木头，当然这个木头后面你还是有一个断水，就是还是有钢材，就是这个门只是贴上去而已。那想表现就是说是原来所有的材质，对，当然这些材质都可以再利用、回收，甚至基本上你维护得好啊，大概我觉得50年、100年不是什么问题。虽然大家如果去看一些老房子，在京都一些老房子啊，或寺庙啊，那些房子，那些木头都是放了300年，那他们保持一个状态是很好的，而且经过岁月。那这个玻璃是，我介绍一下哈，这个玻璃是双中空旋膜，就是两片玻璃中间有个膜。那一般我们台湾的市场，那个膜就是靠这个膜才能隔热嘛，玻璃其实这个空气层其实还好，这个膜都是贴在玻璃上面。贴在玻璃上面意味着是比较，就是技术是比较低的，而且导热是直接。因为当时我们在做这个案子的时候，我们评估了很多玻璃厂商，就提供给我们的这个节能玻璃啊，就柔易玻璃啊，台湾本身有很多厂商在做，那大部分都是直接贴在玻璃上面，可是直接贴在玻璃上就会，它的紫外线啊跟红外线是其实还是会传导进来，那这一块玻璃比较特别，它就是把那个膜用这个技术。就是把它脱离这两块玻璃，它中间又，它等于是在悬空的啦，悬膜这样，所以它的隔热啊，还有保温都非常好。那我们就可以大量运用，因为我们需要的是采光嘛，哈，需要的是让更有穿透性，就可以大量运用，都不会担心说用很多玻璃就很冷。当然还是要有一些手法，就是尽量。啊，还是有阳台，这是比较好的哈，可以退缩到里面。这个呢是一个西部特写，大家看这个是柚木，那这个是钢材嘛哈，然后做涂装处理，这
这个是回收的块木，然后它中间做了一个切钩，那这是一个钢板。其实这些材料都很简单，就是一个随手可以取得，而且非常非常朴实、非常简单的材料。那对我而言，我觉得这些材料都可以再运用，其实它就是一个永续的，而且不需要做过多的装饰。那这些木头呢？这些木头其实上面都没有做涂装，他们只有推油，推了一种，其实这个市面上很多，就是植物性的，日本啊、德国啊，一些连台湾现在也都有了，就直接渗透进去，它不是漆，它是渗透。那这样渗透有一个最大的好处，跟你分享一下，就是你这个表面的就永远不会有刮痕。对，因为通常我们这个表面这个受力比较，它没有这么大的话，受力不会那么大的话，大部分都是漆会被刮掉，但是刮掉就会很难看，那很难看当然就会想把它换掉，会觉得不舒服嘛齁。那其实这个表面起来是可以比较永久性，然后这个涂装是就是不着痕迹的用在原来的建材上面，让保有这个建材有一个呼吸。那我们都知道木头啊，其实这种材料啊非常适合在亚热带，其实这个观念大家知道，因为为什么呢？木头本身是可以调节居住环境的温度跟湿度，可是当你把这个木头用化学用漆把它封死的时候，其实基本上它就已经不再呼吸了。所以我建议当你用这些木头的时候，尽量可以采取这样的方式，就是用会呼吸的渗透型的漆来保护它就好了，可以让它的保有它的物理现象，让你的房子更好。而且它的那个周期性，就一开始做也是这样新兴的，可是久了呢，像这种用户久了摸起来都很漂亮。这一张呢是我帮一个客户的家门口做了一个家徽。那这个家徽是，好，我们看的是重点是看到这个墙壁，这是一个硅藻土，这里也是硅藻土。那硅藻土是什么呢？硅藻土是一种海底沉积物了，它是大量的海藻，是有机物质，那它可能变成一种矿物吧，那非常非常的，它的毛细孔很小，那它其实运用在很多很多地方，可以运用在医学，大家可能比较陌生，用在医学，用在针管，用在一些滤酒精的滤过滤器，所以它是这样讲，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吸收的材质。就是如果你可以局部使用，运用在你的居家环境的时候，它明显可以改善这个房子的这个潮湿，或者是有异味，因为它可以分解异味，然后它可以吸湿气，然后呢，它如果太干燥的时候，它本身也会凸出来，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建材，而且视觉上它非常的贴近人性，因为它是一个泥状的一种产品，然后它是用慢刀慢上去的，所以它比较有情感，因为它涂装的时候本身就是有一些表情嘛，然后有一些深浅的刻痕，所以它非常的棒。那也可以放一些艺术材，比如说稻草啊，比如说一些草的梗啊，那你可以把它混进去，像这个也是一样，就是说在一个凹陷的一个柜子里面，是一个放茶具的，那你就会发现这个茶具，其实茶道具就很有很搭配的哈，因为他们两个是很棒。如果放一块玻璃，我就觉得可能就没那么 OK， 因为这些东西有比较有年纪嘛，然后你可以跟他有个呼应，这样跟这个家徽也是一样的。那这个是一个阶梯，楼梯啊，
楼梯间，然后重点不是在这个空间，我们重点讲这个踏板好了，就是一块一块的原木，那这个都是回收的块木，因为现在台湾的块木已经就是禁采了，那可是每年还是有蛮多这个漂流木啦，或者是拆房子啦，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去了解一下，就是还是有很多在卖这种中古的或者回收的，其实价钱不会太贵，那你可以拿来大量使用，因为这个木头很棒，台湾的块木它在国际上是享有盛名，因为它很棒嘛，对，它有分大量的分多金，然后我们用在这个踏阶，一片片踏阶，那在走这个阶梯的时候，它还是有好几个平台，那在走这个阶梯的时候你可以停留一下，然后跟外面的景啊，跟这个调控这个房子有一个呼应。那这个呢是石材，这也是石材。那这个在讲这个木头了哈。那石材呢，当然我就建议石材就是用原始一点的，因为这个会比较会有表情，那如果你用那个太亮太滑的东西呢，其实你可能刚开始看还 OK， 是久了就会腻了，而且不好维护，那这个其实就是就让它时间让它长久，我觉得是很棒的。那像这个条状的也是一样，就是坐在一个院子，好，那它本身就很有表情，那在光线下呢，或者是雨水流下来的时候，就会觉得哎，这个墙壁有时候湿湿的，有时候亮亮的，有时候没有反光，那就很棒。像这个木头也是一样，一块大的原木一样，放在一个玄关，那你坐在上面，你就会觉得跟这个大自然合而为一这样。这个是浴室，那大部分我们都会觉得浴室啊好像都要有很多的瓷砖分割墙壁啊或者是地板啊，那这个案例里面我们讲的是这个地坪的材料，那这个是柚木格栅，是实木的，大概是一寸乘以一寸，就三公分乘三公分，那柚木这种材料呢，当然是缅甸柚木是最好的哈，它就是可以运用在游艇上的状况，所以大部分的那个船上的这些比较高级的建材，他们都会用这个，因为它的油性很多，所以如果你想要在洗澡的时候，当然我们不会用太多了哈，那你就可以踩在这个甲板上面。那感觉上你会觉得洗澡的时候会让你有不同的体会，那很干爽，而且止滑性也很好。那水是在下面排的，像这个也是一样，就是整个木地板是外面是木地板，然后在湿区里面都是用这个柚木格栅。那这个呢是这个对比，就是这个材料。这是一个烧面的应该是花岗石啊，一个古顶黑的一个建材，那跟这个紫檀的木头它有一个呼应这样，它本身这个就是做成这样切割的，然后小小的这样，然后有一个表情在上面，那你在走进这个玄关的时候，你也会觉得好像不会这么不需要这么小心啊，你就可以大力一点，居家环境嘛，就是可以很自在。那当然光线它是吸收光源，这些材料是可以吸收光源。这个呢，我们看这张照片，这个当然就是浴室了，就是干湿分离的，那可以选择一个不需要贴瓷砖的，那可以用刚我们讲那个敏石子，那敏石子有很多种，
有偏小到直径只有两三厘米，很小，小小的像沙子一样。好，那很多多元化，其实现在这种材料你可以运用在浴室里面，而且它其他的吸水性啊、干燥性啊，还有防潮啊，就是不会发霉了啊，那个没有缝隙嘛，就不会发霉。那你可以让你的空间变得更不一样，其实思绪都可以运用。然后这张也是一样，这个中间这边我们是用硅藻土，然后是用一些涂装，然后让这个洗手台可以有一些，当你看洗手台的时候，你会觉得哎，它就是有一个表情，而不是面对一个冰冷的瓷砖这样。那当然这边我们不要看这个马赛克了，就是地板，然后块石头，那侧墙是用那个，因为这个侧墙并不会是一个主角，它就是边边的，那我们希望它是一个干净的，然后就用整个人造石，白色人造石，让它去塑造一个干净的墙面。那主要是在讲这个地坪。我自己是很喜欢踩在上面做淋浴，因为觉得你会觉得很安全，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很安全，因为不会滑。然后，在淋浴的时候还可以稍微闻到那个用物的一个味道，哦，还蛮舒服的。这个是食材，像食材呢，我都建议可以用很有表情的东西。当然，这个太有表情的东西，其他东西你都要变成是配角了。所以其他东西要很简单，要非常非常简单。然后让这块石头，其实做石头用意应该是你把大自然引进来，因为那样的感觉可能是你在郊外或者去登山看到一个石壁，那你那种感觉你可以回想带进来，让这块石头是很有表情的彰显在你的浴室空间里面。那这个也是一样，这个设计很有意思，就是其实这个通道呢是一个玄关，那因为它的景太好了，所以我们就不做任何的阻隔，因为我希望他进来的时候就看到外面的大景。那我就隐喻了日本的一个就是庭院在讲陆地，就是雨露的露，一个雨在一个陆地。那陆地讲的是什么？讲的就是庭院嘛，哈。那真正的出它的出处是在那个《法华经》里面讲陆地，就是说是一个修行的道路，你要走一段路。然后，那当时我就想，为什么会可以把这个玄关拉长呢？可以拉到这个纵深，可以拉到这个房子原来的长度、深度，变成是一个玄关。那你就走了这个石踏，好，因为这个感觉很好，就像你可能去。这种感觉比较少，在台湾比较少，可能就是那种早期农业社会还有可能看到，可能现在看欧洲的一些道路啊，比较久远的南欧那边的那个道路，就用石头，整个石头。那你在走的时候，你会觉得它是很有非常有表情、非常有感觉的，就走这段路上，走，好，有这个感觉的。那这个是一个电梯，那我们用一个木桶把它包起来，中间用一个特殊的锈铁吧，对，锈铁让它感觉起来是比较有一个深的，就是让这个一般电梯都会烤漆嘛，就比较亮，也许是不锈钢的，也许是什么，那你就觉得好像就是一个会反射的东西，那这个这样会把你吸进去，感觉你在走这个电梯的时候，至少好像就是一个端景啊，让你觉得比较舒服一点点。好，这个是这个木地板就是用回收的块木，它可能是早期就是做木地板，那只是拿过来之后你可以把它抛过一次，那可能注意一下那个蛀虫的问题，那你可以运用在一个空间里面，
那跟外面的庭院是结合在一起的，那这个是漂流木啊。那当时我们拍照的时候就把客人的这个茶具呢就放在上面，想说你在这边就是要泡茶的，跟外面的感觉可以连接在一起啊。那这个柜子是用萧楠木，刚好我们这个厂商呢有一批漂流下来的这个萧楠木，我们就做了一个书柜。那这个书柜是两边都有，一个是对内外的一个这个小茶间，外面是一个廊道啊。那这个木头当然很好，它本身就很香，所以不要再做涂装了，我们就用漆把它涂抹上去。那我每次去我都是摸它，我觉得摸这个木头就觉得哇好，那个手感很好，对，那你就会觉得很放松，可以坐在这个木平台上面去看这个书。那这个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材质的一个表现，基本上它所有的材质表现都是我们讲就是消光，它把光线都吸进去了。其实我们早期的台湾早期我们早期的建材也全部都是这样子，它比较不会去反光，但是现代反光比较多了，对，它所有的光线都消失在材料里面，让这个材质比较深比较沉，而且它会有很多的色泽。这个也是一样，因为它大部分是白墙，那我们就把木地板让它光线，像这个木地板也都是没有漆，本身它就是用高温让这个木头碳化，没有完全碳化，用有点烟熏的效果，那它的表面就够硬，那没有漆，那只是做一个保护的涂装，那让这个木头的那个原来的质感。因为一般我想大家知不知道，其实木头是有很多颜色的，就是如果你单看一个木头啊，上面就有好几个设计，那应该是要保留这个设计，而不是把它染色变成一个设计，那这个设计当然就是不自然的。那原来这个大自然的这个颜色是非常丰富的，那这样材料跟你的居住环境就可以，你就可以打造那种生态居所的感觉。接下来讲到设计手法，那就是如何打造生态居所，我想大家可能比较关心这样的议题。就是刚刚我们可能讲的也很多都带到了，那这边可能你还会重复一下。那如何做呢？好，我就分析一下。我们都知道很多就是有楼层的房子，楼梯这个垂直动线，它可能在就如果有做建筑设计的话，它是很重要的一个关系，因为它串联了楼上楼下。那通常在坊间看到的这个我们讲范畴啦，就是卖的房子这些哈，楼梯通常都会放在一个非常没有感觉的地方，就可能就是次要，他会认为就是次要的。可是楼梯通常，我觉得楼梯是非常非常有感情的地方，因为它是一个上下走动。那对我而言，我觉得楼梯就像一个流动的实心一样，就是你可以在上面有产生一些感情。产生一些做什么东西，比如说你可以在上面停留，你可以在上面看，在走楼梯的时候可以看。那一般走楼梯我们就是走了嘛，可能也看不到什么东西，然后封闭的，光线也不是很好。那像这个楼梯就是它可以，它当然行走在一个挑空，因为它是一个挑空空间。那这边是地下室，那其实这个是我们公司的图书馆，对，那它可以再走，那我就把这个图书馆这个空间叫做悬崖，就是你在悬崖上可以看书啦、
就模仿这个大自然的，比如说你在走这个楼梯的时候，就像走悬崖一样，当然没这么危险，还是很安全的哈。就是在走这个楼梯的时候，你可以停留，而且都是半程，就是让楼梯不要走这么久，你可以停一下，让采光啊，让空间感啊变得更好。那这个也是一样，这个是一个这个楼梯，因为这一个房子的采光本来很差。那楼梯原来就是放旁边，反正就是一个直梯。那我们把楼梯切开来，楼梯先这样，哎，不然就是中间这个空间切开来，上面有落地窗，把它光线引进来。那楼梯变成是在那个它这个房子里面的主要的主角，就是一个雕塑。你把雕塑把这个楼梯再具象、再抽象化一点，变成另外一种东西，就是视觉上的。它是一个，就是它有非常非常非常棒的一个视觉断点。那一个是实的，一个是虚的，用两个不同的手法去表现。然后这个也是一样，这个是本来这个楼梯间呢是封闭的，那因为刚刚好它旁边有院子，那当然你要冒险一点，有时候做一些事情啊，你还是要冒险。那我就建议我们的客户说，哎，那就把它切到最大吧，能多大就多大，然后在这边种了一棵树，这棵树就是四个楼层高，那它这个腹地比较小，我们就选了一棵台湾的光蜡树，光蜡树是比较挺，而且叶子比较细致，那让这个光线可以引进来。那你在走这个楼梯的时候会，它是一个三折梯嘛，所以在走这个楼梯的时候会有两个平台，你就停留在这边去看这个景。那当然不用讲，这个是不用开灯的，白天不用开灯的，而且你也不用怕跌倒，因为光线很充足啊。对，这个是同一个案子，那这个是一个室内的一个楼梯间。有一个双条控，这样讲双条控，然后这个正上方，这个条控我想讲是，刚刚有提到一个热岛效应，热空气是上升的，那当空间比较高的时候，其实你下面就会比较凉快，你越楼层越低，越接近楼上就越热，那这个上面是整个调高，等一下下一张照片上面有上面的特色，那这个你会觉得这个空间。这个楼梯是很亮的，进来是亮的。当然，太亮的时候也是有办法把它关起来。这个是刚刚那一系列的照片的下一个系列哈，就你可以往上看，这张是往上看，就是抬头往上看，中间有一个天井。这个天井当然它不是平，它是有凸起来，像一个凹凸间这样子。那采光在这边。光线可以直接洒下来，那当然你觉得你不要这么亮的时候，有时候我们视觉上我不想这么眼睛这么疲劳，也有一个电动的窗帘可以把它关起来，当然这个天井就比较柔和，那阴天就可以把这光线再亮一点。那另外一个比较特别是这个，台湾是亚热带建筑，其实夏天其实都非常热。那这个呢，就是做双层屋顶。什么叫双层屋顶？就是屋顶中间有一个空气层，那可大可小，你可以做很大，就像戴一顶大草帽，里面还可以放设备；你也可以做比较小，看条件。那为什么要做这个呢？做了这个之后，其实屋顶就不会这么热，非常明显，因为它里面是有一个空气层，那空气可以流通。但这个可能比较专业，而且可能是建筑的手法比较多，但我觉得建筑啊跟室内其实也是分不开的，都是一样的。那我们就做了通气隔闸。通常我们都有个经验哈，像我自己住的房子也是一样，越往上走就越热，白天啊，然后越往下走，因为我住的房子下面是。应该算是地下室，可是是有采光的，就是地下室那边非常凉。那可是你如何解决上面的热，你就可以很
多手法，第一个是把屋顶再拉高，或者做双层屋顶，或者是你直接像这个，然后对刚刚有讲到这个的旁边其实有一个电动窗户，它可以打开，它一打开的时候，你楼下的那个落地窗打开的时候，跟着一起打开的时候，它的空气就会对流，而且非常迅速，就像烟囱一样，然后就马上就飙上去了，那瞬间就可以冷却你的房子。如果妈妈做菜啊，有那个油烟味，其实也蛮快的。那这个是有屋顶的，如果你有大面积的屋顶啊，建议你就是尽量使用哈。那当然这个可以分享一下，这比较特别，因为这个屋顶呢是老旧社区。那当时我就为了说服我的业主说，你这个屋顶应该，但是他大部分都是他使用，说你可以邀请你的邻居一起来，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晒衣架。这个晒衣架是大家都可以来用，而且跟着这个庭院，跟着这个屋顶是一起设计的。好，那旁边还有这个像，之前蛮流行叫做什么，巴厘岛的什么，就是你可以蹲在里面嘛。好，就是有个格栅，然后有一个躺着床这样。啊，那这样做你其实你的楼下那个温度会降低很多。就是自由的大露台，可以绿化它，尽量的绿化，尽量使用。唯一要注意的就是防水做好就好了，其实没有这么困难。那屋顶其实是一个非常可以好使用的一个地方。像这个屋顶，我们还做了一个那个 BBQ， 它可以在上面 BBQ， 那又够大嘛。那接下来这个是。这个墙壁现在是没有水的，那这边是有流水。这个是在嘉义，我记得印象是因为嘉义非常热。那我们当初是故意做这个水库墙，那它旁边大面积的台阁都在旁边。那只要那时候我夏天我去啊，我只要开窗户，我进来的空气都是凉的。而且很明显，当然你这个水库墙要够大，这个水库墙非常大，因为它的房子那个南部的房子都是很大的，然后墙又高，那个墙都将近是快五米，非常高。那整个流下来的时候，那个凉意都瞬间，其实这就是一个小型微气候，小的一个微气候，这是你可以做到，可以透过一些手法。那这个我想讲的是铺面，大部分为了节省或者是为了方便啊，铺面都会做不透水性的，就是灌浆就算了。那这个是我们用那个，但是要够厚，可能要十公分以上，10×10×10的一个块状的石头，然后可能一个一个砌在让你土地要夯实，然后用一些干沙。那为什么要这样做？是希望有多一点透水的材质。好，对，多一点的材质，让你的这个微气候，让你的这个地形变得更好，就是会比较舒服啦。然后这个是就是把水井啊，外面的井，就是厨房带进来。然后不要忘记要做雨披，这样你下雨天你还可以开窗户。这是楼梯，它跟光线是结合的，所以他们家的人常常都会坐在这里看书。那把楼梯就是抽象化了。这个呢是。阳台，就是你的建筑物可以大量使用像这样的东西，因为这个是非常好的。对我们台湾来讲，下雨啊，或者是天气很热，而且你可以做大面积的开窗，你可以去擦窗户，你也不用担心。好，那个我们讲就是叫做骑楼啦，你可以这样讲。好，骑楼也可以。
这一边这个我要讲的是这个遮光材遮阳板，还有这个透气口，就这边是一个电动的窗户，可以打开，然后下面的那个热导效应可以跑上来，所以会很凉。然后这边的屋顶是做很高，调高，一般他们把调高放在一楼，那我们是把调高放在屋顶，调高非常高，可以到最高点可以到5米，就是一个大的斜屋顶。这是阳台，深的阳台，然后水景啊。这是格栅在这个南部非常好用。那这个格栅都是可以打开的，如果窗户，像里面会比较凉爽一点。格栅。接下来我想讲一下那个比较另外的，我就大概提一下好了。就是通常房子只是一个壳啊，最重要的是文化，是你在里面产生的活动。那我把它想讲的是说，艺术、生活、情感。这个是美国的一个诗人讲的哈，梭罗。常常我之前做案子，现在比较少了啦。以前我都跟客人讲，麻烦你先看一下，在装修房舍之前呢，要装修自己的心灵。所以你要先把你的态度做改变，要不然这个房子其实是一个壳，就不具任何意义啊，可能就是为了做而做。那我想把一些照片，就是我办的一些活动，就是有机的食物，然后茶，然后大家透过空间跟你想做的一些事情可以结合，就是比较人文、比较艺术的。线这样，然后这张照片，我觉得这个摄影师拍得非常好，就把那个烟、那个热气啊凝结在这边这样。那这个地方是在地下室，它是一个全面开挖的，然后有光影这样。啊，这是我们办一个活动，在我家里办了一个活动，我们就先在地上先做吃了一个当地的食物这样，然后后面是第二阶段的。那我觉得很美好的是，人跟空间啊是可以紧密相合的，而且很自然。好，这是最后一张照片，这是我们家的两个宝贝。那他在这个房子里面，就他是很自在的，因为小孩子最明显，你骗不了人，他觉得很棒就很棒，他觉得不棒他就跟你讲不棒，那他就会在我们这个房子里面，他可以产生一些活动跟回忆。那我想说就结束这样，我有讲到结束，然后后面还有发问的。谢谢。好，谢谢。这个设计师给我们一个舒适、自然还有人文气息的一个居住空间讲座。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开放 Q&A 时间。那请问现场的听众朋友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要请教李设计师呢？请问一下，我看到你这些照片啊，很多借景的那些落地窗啊，就是你所有几乎是借景的这些窗啊，你用的材质全部都是黑色的落地窗的窗框，没有可能有什么白色啊或其他的颜色的考虑。像这种色彩的搭配啊，其实是一个协调性。至于黑色或白色，或者是米色，或者是铝色、香槟色，理论上有很多种材质，其实都 OK。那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一个协调性。那我们做的并没有全部都是，就是我会看情况。比如说有些房子是我们把做的米白色的，那我们可能就尽量用铝本色或者是白色。去让它做结合，那用那个其实不是黑色，那个是铁灰色，是我自己，它有一个色号啊，就是在那个金属烤漆里面是，我记得是
number 那个838吧，它是它的表面是本体涂装，它不是亮的，它是上面有点像有点像鲨鱼皮，就是像沙子的。它是当你光线射上去的时候，它会消光，而且如果脏的话也比较不会那么明显。那一般有时候我会当然会建议客户说，你可以有什么选择？那当然我心目中最好的就是铁灰色，然后是那个表面是那个本体涂装的，因为它很耐厚，对，比较柔和。它就是维护上，还有你眼睛看到，因为一般白色的话可能就是烤漆的会比较亮，那个亮可能会你使用久了可能就如果烤漆没有那么好的话，可能会有些刮痕，或者你要长时间去擦。当然我想讲重点还是一个平衡，就是每一样材质不管它是便宜的或贵，它也没有贵贱之分，它要的是那个平衡感，只要平衡，那个材料便宜也是很棒的。好，谢谢。接下来第二个问题，这位尹建小姐。设计师你好，我想要请问一下，因为我刚刚在看你的那个图片里面啊，几乎那个浴室里面啊的地板，你都是用柚木的那个地板。我想要了解一下，是说如果像使用这种地板的话，因为其实浴室是几乎天天使用的，它在就是会有垢，或者是在保养上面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谢谢。你问的非常的专业，好，那我就回答你一下。那我们先不管要达到这个目的是什么哈，就是如果你要做这个东西，一定要想到维护、运转成本，就是你要想到怎么维护它。第一个，可能你每如果是女孩子洗头发，大概你每天都要去清那个清洁口。男生倒还好，像你的话，应该就尤其是你就应该要每天清，不然一下就堵到了。那因为它是做双，等一下下面是做一个排水，下面有一个排水的一个泄水过渡，那我会建议用 epoxy， 就是没有接缝的，可是灰色，整个没接缝，因为这个 epoxy 化它是用在实验室里面比较多，所以它不会有脏东西，而且很平顺，然后冲掉就好了。那在接近那个排水口的位置，你要做一个，可能那一条那个格栅是临时可以活动。随时可以打开，这样你每天你在清那个毛发的时候就比较简单。那这个格栅基本上都可以拿起来，因为那个是没有晒到太阳，所以其实久了里面会有一些垢。那这个垢有可能是洗洁剂的垢，或者是身体上的垢，它会粘附在柚木上，因为柚木没有做涂装嘛，那你还是要拿起来晒。洗干净然后去晒，那通常我都会建议说你可能一个月去做一次这个就 OK 了，一个月算蛮频繁的啦，你就把它洗干净放回去就好，对，是这样。那它那个另外一个细节是它当它跟它接触水面的位置，因为那个柚木格栅是没有接触水面的，它只有淋到，可是你会想为什么可以架到下面还会有做一个底层，可能是不锈钢架，或者是那个塑料小材，都可以。那不建议把任何的木头都不要泡水，包含柚木也是一样，因为它会还是会腐，还是会有异味跟腐化的那个疑虑。谢谢。好，谢谢。接下来我们先给后面那位小姐。您好，我想请教一下，我很欣赏您打造的生态乐园，然后呢，也很向往那种您创造人与动物、植物、矿物之间的和谐跟均衡。可是此时此刻，我住在台北市，然后四周都是高楼大厦林立，然后呢，完全没有光线，没有植物，然后但是我非常向往您的生态乐园，请问我要怎么办？OK， 这个谢谢你刚刚的赞美，然后就出一个难题给我。那其实我现在做操作的案子啊，60%
到七十都是台北县市。那当然我觉得你没办法有拥有这样的环境的时候呢，你就必须想办法做创造。那我讲一个简单的一个哲理哈，优点可以被看成缺点，大部分人会这样想的，缺点大部分人也会把它看成缺点。那其实有时候缺点呢，你可以把它一转就变成很大的优点。那怎么运用在水泥丛林里面？那我觉得刚刚我在那个我的那个简报里面有讲到哈，就是做退缩，可是你会比较浪费的空间，比较牺牲。退缩是最简单的，直接去做一个阳台。那有些房子本身有阳台，有些房子可能那个阳台的位置可能不 OK， 那你就想办法去做调整。比如说可能叫采光要好，通风要好，这样子的植物就会比较 OK。甚至我也做过一些真的没办法做的，那我就想办法做一个不像人工的，就是我可能会做一个大面积的水族箱，那那个水族箱就很活了。它其实你看那个水族箱就像看一个森林一样，那这样这个水族箱会做的不着痕迹，就直接不像我们房间可能看到那个水族箱是一个台子，然后很多管线，没有，它可能是直接坐在结构，看起来就像结构里面长出来的。所以你进到这个房子的时候，只会看到那个玻璃的窗景，然后把水井摆在里面。对，就是这我觉得这个可以这样思考，所以可以这样创造。这比较虽然是比较消极，但是还是可以做了哈。那我也建议大家尽量运用阳台或者是社区里面的天台，那这个天台你们可以共同去分担。对，谢谢。谢谢。首先，谢谢你晚上精彩的演讲。那你这个建筑啊，使用大量的木材啊，像块木、柚木等等。但是台湾很多虫啊，你那个怎么防虫？因为我听以前他们好些建筑师在这个木材在使用以前要泡药水，就是杀菌还是杀虫还是怎么样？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台湾很潮湿，以前那个墙啊就会渗水，还是那个什么叫壁癌啊，那这个怎么预防？你刚刚讲那个什么敏池子这种材料可以防水吗？还是怎么样？我是外行，请教。OK， 这个讲到的是真的是一个比较专业的这个问题哈。我们都知道木头啊，其实为什么会长虫？那大部分90%的原因都是潮湿，就是本身这个木头已经它是接触到水，太潮湿。那只要隔绝这个潮湿，基本上就没问题。那这个就透过工法，比如说你在地木地板的时候，你可能尽量做透气层，加高，或者是用防潮布。或者是就是要隔绝它有机会跟那个水汽接触。你只要接触到水汽，其实基本上什么木头大概都不行，很久了它就会开始烂，那开始烂就会长白蚁、长虫的问题。那可是你只要把工法，比如说这样讲好了，我觉得应该是说现在的工程程序呢没有这么到位了。像古时候的房子啊，那种百年建筑啊，那为什么可以存在那么久？是木造的，它都有做一些工法。比如你看在日本或者是我们看到现在的一些维护不好的不讲啊，维护好的它可能都会把那个房子垫起来的，它就是脱离这个大地的湿气。那这样把湿气整个排除在外的话，基本上你只要常常住在这个里面，房子要有人活动，你不能空在那里，空在那边也不行。只要有人经过，有人这样走，像你用开窗，其实那个生虫的几率，我觉得大概就比较不会有了。那至于说现在还有一些材料的防腐的方法已经改变了。以前我们都知道，那个防腐材是直接用蒸汽灌的，它直接在一个大的一个蒸汽室里面把所有的防腐材料灌进去。那它就防腐了，因为虫也不敢咬。你想，虫都不敢咬，基本上
你住起来应该也要注意一下，因为那个是很毒的，它可能毒性可以几十年。所以很多欧洲国家的立法规定说，那个有公共空间，尤其幼童的，他们禁止使用这种材料。那现在有技术是用碳化，就是把里面的水分，就刚刚讲的，把水分抽掉，完全把水分抽掉，让这个它的百分比降低到一个程度，就零点几毫，我不想这个数据，就让这个木头呢保持它一个一定的稳定性，让虫也比较不会咬。那至于说室内材料啊，我们常北部，因为北部下雨天蛮潮，就是北部的房子都很潮湿。那可是现在大部分的房子建造的方式都是用粉刷，就是可能砖造、水泥造，然后上面再粉刷、皮土、再油漆，就一道一道的贴上去，可能还有贴壁纸什么之类的。我觉得这个大概都是对我，如果是我自己的房子，我大概不会这样用嘛。那如果我可以用，可能也许这个成本是相等的哦，不会太超过，可能就是用原来的材料，比如说刚刚讲那个清水混凝土，比如说无隐私质，那隐私质本来就可以，它就不会发霉啊，不会怎么样的，它很 OK。像还有人用一些比较便宜的材料，漆离子啊或磨石子啊，你可以把整个墙壁都这样做。那这样做起来，就是这个房子质感也蛮好，因为不会觉得都是白白的，然后防水性也很棒。那是可以防水的，你没有错。好，谢谢。谢谢。那接下来还有其他问题呢？我想请问一个问题啊，就是说，老师你碰到这么多的个案，那因为你的个案，他的房子的大小跟里面人成员的需求跟居住的条件都不一样，那你在这中间的怎么样去了解他们？因为人的话，他其实会有生活的轨迹嘛。或者我对于生活的习惯，那你怎么了解他们这些成员跟他们的需求，跟你专业就近，他想要花多少时间？好，谢谢。这个问题就讲到人跟人之间的沟通。那我自己哈，我的工作的方式就是会归零，就是不管你做任何事情，我觉得先归零。那基本上因为这个房子不是我要住，不是我一定要住，也不是我要硬把我的价值观套在你的身上，基本上我会先，我只是一个专业的媒介，透过我可以找到我这个我跟对方的需求不一样，那我可以帮他找到更好的。那学习聆听是很重要的，就是你必须花，老实讲一样，你要花很长的时间，那这个时间真的不一定，就是你可能要花从接到这个案子一直到结束，还没有结束，等到后面你都要跟他保持一个关系。那这个关系是理解，就是你要了解，真的了解他。那通常我都会告诉自己说，那我应该是要把我的业主当成我的朋友，甚至我的家人一样，可能要这样的了解，不然我没有办法做设计。就是我可能也不知道怎么做，可能就胡乱做一下好了，因为我不知道嘛，那不知道原因是你们没有去理解它，那这个是要经营的。那经营本来就要费尽心力，而且你要投入，你要投入。就是我自己如果像做案子啊，我就是这样做。那当然我没有办法做很多，我只能等一年或者这一个月，我就是把它分配好，那我就把这工作做好就好。那这样子的话，你就不会觉得乱，或者是你必须接应不暇。那经营不详，你可能就搞不清楚方向了。那我想说，时间管理也很重要。好，谢谢。那接下来我给后面那位穿紫色衣服的先生。哎，老师你好，我就想请问一下说，这个室内跟室外的这个连接的地带哈，有什么方法可以让它模糊化，就让它变得不是那么明显，说分成室内或室外这样。这个方法很多，那就看怎么用哈。那我举例一下哈，就是你可以用相似的建材，或者是相同的高度，你可以把那个平台
比如说，好讲个举个例子哈，就是如果这个地方是有个落地窗，那可是我落地窗外面可能是一个院子，不管是一个阳台也好，那我里面可能做了一个平台，我外面也做一个平台，它可能高层是一样的，因为原来可能是不同的材质，可能是外面可能是瓷砖，那可能里面又是木地板，或者里面就是瓷砖，外面又是石材，瓷砖，那高层没办法动，你会透过这样去做，那就是其中一个，或者是说。你想要把它模糊，就是用一个廊道跟里面一个空间做结合。那你在走这个空间的时候，你就觉得哇，这里到底是室内还是室外？自己创造了一个模糊的，那这个价值就够了，因为这个模糊的空间可以让你有不一样的体会。好，谢谢。那接下来中间这位同学。请问两个问题哈，第一个问题是你在室内有做水池的话，那个湿度怎么样，让它维持不要太高。然后第二个问题是现在蛮流行那个全热消散器，那在都市里面，我们怕噪音或是空气污染，有些我看网络上看就是有的人会推荐使用，那不知道您这边是有建议使用，或者说看情况的。其实这个水井呢，它如果你做了，它本来就，因为它如果是开放式的，它本来就会有一个湿度了。那当然，你如果想要降低这个湿度，你可以在上面再做一个抽风扇，抽风一个引导它空气，因为水蒸气的热它是上升的，像烟一样，你可以这样做。那当然，因为这个面积很小，其实影响并不会太大。那就看你要的那个水池是多大。如果是在室内，就要注意一下。它如果放在窗户旁边就还好，因为窗户是可以通风的嘛。那如果你把它摆到比较不通风的，那个湿气会凝凝在那里。那通常这个摆的位置就很重要，就像鱼缸也是一样，那个位置是要搭配一下环境的。那至于第二个问题哈，那个热交换机，热交换机是这样，就是。如果假如啦哈，我当然是建议说可以不要用就不要用，因为它是一个逻辑，就是说它是在一个密闭的空间，你是不能打开窗户的。比如说你是一个像这样的环境，一个大楼，它可能被切割很多空间，它有些空间是不能对外，它没办法。或者是这个房子是在忠孝东路四段的前面，那你基本上你不可能开窗，你只要一开窗。不是空气的问题，不是那个味道，是你回去的时候大概摸一下你的桌子跟地上就有一层焦油，因为有汽车排放，摩托车很多，摩托车那个排放的话不是很 OK， 台湾现在目前那个油很多，所以你也不可能开窗，那你就必须要仰赖空调，那个时候我就建议你一定要装。可是如果你是在阳明山啊，你是在新埔啊，在新竹的山上啊，基本上你不要装，因为装那个没有什么用，就开窗户吧，因为外面的自然的对流，自然的空气是最好的。那不管怎么样，其实一切都是看你的环境跟条件，你要做一个判断。谢谢。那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各位李老师你好，这个有两个问题可以请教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看了很多案例里面有一些算是整个建筑的整栋建筑去规划，那我想说是您本身就可以去参与这个规划，所以有请建筑师在搭配这样子。那第二个问题是说你那个露台的防水的工法怎么处理的？谢谢。因为我自己是学建筑，那毕业之后也在建筑师事务所工作，那其实建筑本来就是我最喜欢做的一件事情。那后来是因为创业嘛，就从最简单的从一间厕所开始装修，也就做室内装修。可是我们自己有一个目标，就是希望做建筑。那做建筑是因为你可以整合，你可以自己决定，那不需要在框架内。
你可以改变，而且你可以结合景观，结合空间，那也不需要再敲打了。我想可能在座有一些是做设计的哈，通常我们做设计，做室内设计都是必须要破坏，那你说破坏久了呢，真的是会有点矛盾，就是说你做这些为什么要一直这样做呢？所以做建筑来讲是我本身就是做这一行的啦。那配合，因为我们还是会跟其他的，因为现在是专业分工，你可能跟空调技师，可能跟水电技师，可能跟结构技师，或者是大地钻探，这很多。如果因为你牵到建筑这个东西的时候，它就比较复杂了，它有很多很多的专业领域，那不是一个人可以学会的，那你必须要仰赖其他的专业。但如果你是一个主事者的时候，你应该要整合，因为你可能有个理念，让这个设计可以一贯。那至于防水工法，防水工法其实很多种。那因为我自己不会去做，我不想，但是我所知道的是防水，你就是应该就是要找到一个专业的厂商，这个是最重要。如果你想要去做好一个防水，你就是去一个有一个有信誉的一个公司，专门的防水公司，他可能会跟你讲要做几道怎么做，那施工细节什么，因为那个太细了，它可能有转角啊，有接缝，跟玻璃溢出材，或者是垂直的，或者是水平的，或者是做有时候不是做防水，是做导水，就是防水是很难，因为防水这个没有100%，可是导水我就可以做到，万一我的防水不行的时候可以做导水，它的技术太多了，包含建筑物所有的开口部门都是要还防水。那这个呢还是要有专业的厂商，哦，他可以给你，可以让你会得到一些专业的知识啊。谢谢。好，谢谢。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给这位小姐。老师，我用短短30秒向你告白一下，在我老公面前，就是我2010年，其实我终于买了一栋我自己，就是一间我自己的房子。我在看了100间的房子之后，我才买了那一间。然后其实我也在中立，然后我记得在那一年我开始要找设计师的时候，我在杂志上翻到你的作品，我就有一种就是自己对家的向往被实现的那种感觉。因为其实我自己是台北人，可是你在台北要找到就是你照片里面那样子的环境，其实除非是有很雄厚的财力，不然像我们这种很一般的月薪族，就只能在杂志上看看过过瘾。然后您的名字对我而言呢，其实意思就是可能什么幸福居家空间，或者是杂志上面的3个字。可是今天你们活脱脱站在我面前，我真是觉得腿在发抖，我好兴奋。对，然后因为我坦白说，我其实曾经鼓起勇气打电话到工作室去，就那时候你是我联络的第一个设计师。可是坦白说，挂掉电话之后，我躲在角落哭了好久，因为我发现我没有办法请得起你。可是我今天可以坐在这里跟你讲话，我就觉得哇，太高兴！您的时薪这样子，我都觉得我捞本捞回来。然后可是就是因为这样，可能太兴奋了。然后我临时，其实我的房子是我自己装好的，我跟我老公两个人花了半年，自己发包木做泥做水电，然后那个油漆全部都自己来。然后其实就是一直从，就只能从您在网络上还有网页上跟那个杂志上的作品一直去揣摩，为什么你这边会这样设计，为什么你那边会这样做。然后我也把我的室内跟户外做了一个模糊，然后呢就会这么模糊，我跟我邻座师傅吵架吵了好久，对，硬要把那个窗户膜跟那个防腐材做一个那个平行，然后他就觉得很奇怪，有人为什么地板不是铺很就是铺直的什么之类的这样子。然后我看你的分享之后，我有几个问题，就是第一个，其实我当初也很想要秉持这样子的工法，可是师傅一直拒绝我，因为他可能觉得很麻烦吧，加上我又没有设计师的合约去牵制他，去压榨他什么的，我是一个很随性的散客，所以他其实拒绝我做这件事情。清水膜就更不要说了，我非常崇拜清水膜，我甚至幻想大概我以后只能买水泥板去贴在墙上过过瘾算这样子，就自己钻4个洞然后过过瘾算这样。然后因为我在找女师资的资料的时候，它表面是需要上一层漆的，就
就是我记得它上面是需要上一层防护漆，可是上了漆之后它颜色可能会变。那你刚刚提到就是你在外墙上使用的时候，因为去上这个漆嘛，然后那个漆久了之后它不是会就风吹雨淋它会不会被消耗掉，然后要重新上一次。然后再来就是我其实第一次看到人造石用在墙上，那它就是当初在墙壁放粉砖的时候就上去嘛，因为其实人造石我们比较常见就是说在台面的部分这样子。然后再来是其实我有个24平的露台，这就是为什么我找了，我住在二楼，然后这就是为什么我找了一百间房子去买了一个很破烂的地区，然后一个很破烂的房价，但是它可以给我24平露台。虽然我现在看出去是对面阿伯在晒的内衣这样子跟吊嘎，可是这已经是我就是我能力之内我可以实现，还有可以牺牲，我可以选择做最棒的梦想的实现。然后其实当初在预算的评估上，我只能把户外现在维持一片空荡荡。那刚好有一个那个伙伴也讲到那个露台防水，其实就是其实我已经铺好砖了，我防水也尽量做了三道，可是因为它是老房子，又不是什么很有名的建筑设计师公司盖的，所以在载重的情况我要考虑，在防水情况我要考虑。那如果我真的没有办法就是从根做起，那我要怎么样去，如果我又再想要在外面弄一些就是造景，你会建议我因为我有什么样的植栽是你可以建议我在外面运用的？因为很多树的部分很怕根太深，它会长到，我很怕那个一楼七楼走一走看到我家的树根飘在他头上这样，我然后飘没有关系，只是我怕滴水，就是我怕那个树根去破坏我的防水层。所以如果我只能用盆种的情况下，有什么样的树是你可以建议我可以就是去找的这样？谢谢。好，我先跟我们业务讲一下，对不对？因为业务是我太太，所以我讲就怎么讲就算了。好，我先回答第二个问题啊，就是露台啊。如果你的露台，当然你的条件很好，你就可以做覆土。可是，一般这个要做的风险比较高，而且它的工时也比较大。简单来讲，其实露台比较简单的，你就是用放上去，用布置性的，你可以用木头，你可以用石头，或者是一个上面有个排水板，把石头放在上面，这样的话那个下面就不会积水。那当然建议用盆栽是最好，因为你可以换来换去的。像我自己现在住的那个新竹的那个窝村啊。那我有好几个大露台，每一个空间都有大露台。那露台那个就是我都是用放盆栽，就是布置。那盆栽就是布置的时候，你就是让它自然而然就好了。那至于选什么植物，太多可以选择了。那我建议你就是选，不要选外来种，像鸡蛋花就算了吧。对，你就可以用很多台湾的本土的植物。只要是本土植物，我觉得蛮棒的。那至少它给你的环境，就是你可以用地域性的东西。对。那刚刚对不起，我刚刚听得太入迷。第一个问题，刚刚讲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摩斯子。OK。好，这个讲到，因为刚好我们之前有做一些清水膜的工程嘛，那我们就分析了现在房间，现在市面上做防护剂的，那一般的防护剂都是表面，就是它的漆是上在上面表面，那这个时间久了它会褪色，而且它会产生不自然的光泽，可能这边暗一点，这边亮一点，那通常完工的时候会觉得非常不 OK， 而且重点是你一段时间要做一次。那现在呢，后来有发现一种防护剂是蛮棒的，就是渗透型的，它是大家可以查一下，只要是名称我这边记不起来，就是运用在古迹上面，它可以运用在木头、钢材、石头，当然免治石那个更不用讲，就是可以直接做，它可以直接渗透，它渗透进去大概是，我没有把它切开来看嘛，大概渗透进去大概3公分左右，3-4公分。那整个渗透性，因为它要渗透性，它就是防护效果就非常好。
把防水啊，把你材质它可以因为紫外线大长时间的曝晒，它可能会变紫变色，那这个都是可以做保护。像我们自己的那个我们现在的那个喜悦美术馆，就是整个是用那个防护漆渗透型的去做，那还完工结构体完工大概两年，它还是非常干净、非常漂亮，而且没有那种不自然的光泽。谢谢。那现在请大家再以热烈的掌声谢谢孙女士。今天就是我们的李静宇设计师的那个著作《找到家的好感觉》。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出版社。